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嗰本又到火起來的時間咯。我哋提講啊，人破病嘅時間要看醫生，痛風破病嘅時間呢，也有蘇醫生可以來看吼，不管係貓啦、狗啦，甚至講牛嘅嗰條，全部都用線上可以來看醫生。唔過吃飯咯，蘇嘅農產品佢能破病嘅時間，有醫生可以看嗎？今晡日啦，我哋就特別邀請一位好朋友，佢就係嚟做一個吃飯醫生嘅工作哦。到底一個吃飯醫生係乜嘅特別嘅工作呢？今日嚟邀請佢同大家分享一下吧。馬上來分享我哋來自美濃嘅高佩玲阿玲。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植物醫師高佩玲，然後很高興可以跟大家來分享說，到底植物醫師在做些什麼？那他到底可以給大家有什麼幫助？歡迎阿玲來到我哋節目裏邊。阿玲，等一下先收嘅吼。吃飯醫生之前，要先問一下，這個本身係喺美濃工作嘛？嗰時候你係美濃人嘛？我其實是台中人，然後因為剛好有這個工作的機會，就可以到美濃為農民服務，這樣。你這個現在到美濃去工作嘅嘛？我大概其實從105年的9月就來了，對。然後雖然說我的辦公室是在美濃啦，但其實基本上整個高雄市的農民的業務都有接。哇，對，嗰種人嘅範圍夠大呢吼。對，其實很大。不過因為我們植物醫師，他其實常常我們出去的時候，大家只看到一個人，但其實我們還有很多儀器，所以就會需要有一個空間，然後就跟美濃農會合作，以那邊為據點，就可以放一些監測的儀器啊，或者是觀察的儀器，然後農民的樣本來之後，我們就可以馬上做檢驗，這樣。就像我哋講嘅，醫院嚟睇嘅美濃嘅片，唔過能有巡迴義診嘅咁樣嘅意思。對，就是其實農民只要有問題，然後跟我們約時間，我們基本上都可以直接看，說我們可以直接到田裡去幫你做診斷，或者說你也可以，我們可以加賴，然後傳照片啊，或者是說直接拿照片來都 OK。阿玲，按你講開咧，其實植物醫生我哋其實不算陌生吼，因為以前我哋有談過蘇醫生嘛，蘇醫生一種工作，佢同一種工作用差唔多嘛，還係講佢學嘅東西啦，面對嘅對象冇共樣。大家會比較常聽到樹醫生，可能就是他是專門對這個樹，他可能有一些修剪的問題啊，或者說他是不是枯萎了，有什麼病，就是可能有褐根病，或是一些類似像景觀那邊的。那植物醫師這邊，他其實比較白話講，就是農民他的作物有了什麼問題，他就會拿來問我們，那我們就跟他說，這發生什麼問題，該如何解決這樣。但就是這是比較大家比較可以直接聯想到的，但其實大家都會，其實我們還有一個工作，就是像大家常常在新聞上會聽到稻熱病又在哪裡發生了。那其實在每個地方它種水稻的時間都不太一樣，那各地的植物醫師如果有負責這個業務的話，就是會在它種的那個時候就去做監測，然後因為它其實病害要發生或蟲害要發生，第一個就是氣候跟溫度要適合，然後你有那個距，所以我們在適合的，我們如果在那個氣候之間發現說，這個氣候很適合它哦，然後而且又剛好在田裡發現有病原菌的，就是有病症的話，我們就會趕快去通報當地的農會，請他通知轄區所有種水稻的農民，務必在這段期間一定要防治。所以講植物醫生佢唔單止係講處理更加已經發生嘅問題，佢能甚至於講還會身上嚟預防一下可能會發生嘅問題。對，像因為大家常在新聞上看到那個稻熱病啊，都是已經大家看起來都是很乾枯的。那其實那個時候就是農民會蠻困擾的，因為他其實不知道說他到底這個時候還要再做防治嗎？那他後續一些肥培管理該怎麼做？那所以其實我們在作物剛種下去的時候，我們就會跟農民就是通知他說，這段期又很適合它生長。如果你的水稻又剛好是在這段生長期的話，你就務必一定要先預防。然後再就是，我覺得今年比較特別是說，像有的時候農民他會噴藥，那噴藥完之後他不知道這個到底有沒有乾淨，就是它到底有沒有達到防治效果。那我們就會就是我們在監測過程中一定會發現有幾塊田是比較早發病，或者說它的發病的類型比較跟往年不一樣，我們就會做追蹤，我們就會可能
跟他追说，你到底什么时候喷药的？我们可能5到7天之后直接到他田里看他防治的效果，那这样农民就会比较放心啦，因为我们今年比较特别，就是还会把那个叶子采回来，然后跟他说这个孢子已经死掉了，所以其实你这边可能再喷个2次药，然后后面肥培再继续改善的话，你这块田还是一样可以收成。对，阿玲，安尼当讲头都安尼分享啦，好讲，你的管区吼，迄个虽然同睇米农，不过有负责贵个高雄嘛，迄唔系一个师傅医生啊，其实人数冇按多，不过大家会负责的范围过大啊。因为一开始的时候啊，是有点像示范计划，所以我们就是先选了一个比较就是算是很大规模的农产品的生产的地方，就选美浓这样。那之后呢，就是好像也很幸运，就是大家都觉得好像这个工作蛮需要的，然后有一种认同感，所以后来慢慢就是推到县市政府。对，然后之后在这1、2年来，就因为我们老师之前就是会觉得说，他觉得要一乡镇1之一，就是因为其实我们会发现，光台湾这么小可是每个地方种的作物都非常的不一样。光高雄的作物就会有千奇百怪，超级多的，从北到南又各有不同。所以那时候就是到后来这2年，我们就是比较是跟农会跟公所合作，以在很当地的方式。有越来越多职医愿意投入这项工作，像高雄目前的话，就有除了市政府这边自己聘请的植物医师之外，像美浓农会啊，还有内门区农会，跟六龟农会，还有鹿竹，还有纳马夏，跟纳马夏公所跟大树农会，其实都有植物医师的进驻。所以它其实是很当地的，就是像一般农民可能有问题的话，他会把样本送到当地的改良场所，可是就比较远啊，可能农民要自己开车啊，或者是他要送样本去，可是有时候就会发现，样本送去就烂掉了，就已经面目全非，根本没办法去分别说这个到底什么问题，因为植物摘下来它还是活的，它还是会有一些腐烂的状况，可是。如果是在当地农会或公所，其实农民他超快的，就直接拿着样本往农会跑，或是往公所跑，其实就可以获得协助这样。对。安尼也个师傅医生啊，算伊咧个贴片的工作嘛。我做也个师傅医生，佢爱考试嘛，也爱讲爱有某个学习的条件，这样可以来做一个医生啊。他目前植物医师不像说我们人的医师或兽医师有一个。执照就目前还在送审当中，对，还在推公路，对，还在就是要通过一些立案的程序，我们才可以像是说我们有人的医师考试或者是兽医执照，所以目前来讲都是县市政府或者是各地的农会公所，还有我们比较知道的4间大学的植物教学医院，他们用自己计划的金额来聘请这个人，就是他其实是要有相关背景，像我是念植物病理与微生物学系，那有的像我们有越来越多批植物医生，他有的可能是念农艺或者是园艺栽培的，然后甚至连昆虫系都有，所以基本上都是要像这些农学院背景的人，然后去面试啊。一开始的话就是说，我们当然要交履历嘛，就是资格的审核，然后后来就会有面试，像是他可能就是会问你说，你有了解什么作物吗？然后作物的病虫害栽培问题啊，还有肥料的运用啊，农药的怎么用，他都会考你，因为这都是算是一些背景知识啊，对，所以目前是以这样的方式。阿玲，你这个像一个植物医生啊，迄对顿一个计划，也係講可以自家去選擇講唔會服務的地方。基本上它会有一些，它有很多地区可以选，就是看说，有没有农会跟公所愿意合作这个计划。那去面试的学生啊，他就是会按照他。有的人可能会想要离家近，或是有的人很喜欢某种作物，他就去选那个地方的工作这样。然后因为每个地方的作物都非常的不一样，然后我就有遇过，就是从读书到开始都是研究草莓的，然后他们家也刚好是在苗栗，所以他就选了苗栗。然后有的是说但也有人就是很远就跑到台东去，然后就要看世家啊，或者是
就比较大的果树这样。对。哇，观众朋友，阿玲今日嘅分享，本人睇有嘅提供，赤腹医生到底係會學乜嘅，啊，地底做乜嘅？啊，唔過真是赤腹醫生喺工作嘅時間會遇到乜嘅問題呢？下一堂我哋繼續嚟同大家分享哦。所以咧，赤腹醫生係是冇簡單的事情，唔單將自家愛學嘅東西改到，啊，真是實際喺工作嘅時間呢，遇到嘅問題也要強樣嚟處理哦。啊，到底有乜嘅特別嘅問題呢？繼續嚟請教阿玲咯。阿玲，第一擺做嘅赤腹醫生嘅人都提講，係對於台中而咧冇喺講合法嘅地方，到咧美濃講合作。啊，自家睇咧應該最難嘅部分係感覺好用咪同大家美濃嘅農民朋友嚟做互通溝通吧。我那時候可能沒有特別想這麼多，就雖然知道說美濃它是以講客家話為主，然後其實我一開始是完全聽不懂，然後也不會講，就是可能突然跟我講，我可能會恍神之類的。但後來真的到農會之後，也很感謝有農會的幫忙，因為後來就是農會他會給我一些農民的名單，然後我可能就會一個一個去拜訪，就可能跟他約時間，然後直接到他田裡去看說，他田裡有什麼狀況，然後中間也是會有遇到只會講客家話的老人，對，就是年紀比較年長的，那這個我真的就沒辦法，我就會請農會的姐姐跟我一起到田裡，然後有一個當做翻譯的感覺。對，我記得有一次就是有一個農民，他其實蠻老的，然後而且他又有重聽，所以就加深了那個溝通的困難度。然後所以我那時候就是用寫的，然後姐姐在那邊就是問他問題，然後他回答我之後，姐姐再幫我就是翻譯這樣。然後那時候我記得他那時候帶來的問題，我其實沒有第一時間幫他解決，所以我那時候其實蠻氣餒的，因為想說人家都特地來找我們了，然後我們還沒有辦法給他一個答案。可是我就想說，這農民應該是就是不會再來了。隔一段時間他又來找我了，所以我想說，那我應該還是算是有幫忙到他一些事情。然後就剛好這個他第二次來了之後，我們就有幫他解決到問題，這樣。所以我覺得是一個蠻特別的經驗，因為我就會覺得說我好像沒有幫忙到對方，但是對方其實還願意回來找我這樣。不過阿玲，頭先我哋分享嘅案例吼，係講農民朋友信任你嘛，不過講佢行開來請，又遇到講嗰種農民朋友啊鄉親，看到係細阿妹嘅，有點不信任你嘅感覺，就講按後生見用辦處理件嘅問題，又遇到按嘅案例嗎？有超多的，因為可能他就覺得說剛畢業嘛，是不是都沒什麼經驗這樣？但我記得有一次，就是我那時候剛來的時候啊，那個時候好像就是有連續3個颱風，所以那時候那個番茄剛種下去啊，根本就沒辦法活，就是整個都是爛一片的。然後可能農民也以為說他是不是缺水或者是缺肥分，所以就會一直用水去幫它灌溉，然後一直加肥，可是就會發現說這根本沒什麼用。然後後來那時候農會的指導員，農事指導員就帶我到一個算是農民的集會場去解決這個問題。然後那時候我就是帶着解剖刀，然後去幫他們化驗的時候啊，他們都好像很擔心我會就是劃傷，幫董事改樹，對，就很危險。然後他還想說，就我就是真的不小心劃到了，然後他就說妹妹，你有沒有事情？我說沒事情。然後後來也是因為那段時間，就是幫農民解決說，為什麼他的植物會這樣爛爛的？其實是因為番茄有一個比較很難治癒的病，叫做青枯病。所以他們就知道說，原來就是它並不是什麼水分管理的問題，跟什麼肥培的問題，它其實就是因為連日的颱風啊，水分就是常常田區會淹水，然後導致這個問題。然後也因為這個契機之後，好像就農民有幫我宣傳，所以那陣子常常就是辦公室的門打開，就是桌上都放滿了番茄的樣本，對，要化驗。然後可是因為後來就是跟農民說，其實這種青枯就是這種病害，它其實自己在家裡就可以解決。就是我會跟他說，像我們就會做一些這個樣本，然後跟他說，我們可以怎麼
在家里做检查，就可以知道说是发生什么问题这样。对，就有一些美感啊。嗰种亚种根本你带来的个人讲的模型啊，吼，系全部自家做的哦。不是，其实是那个老师实验室的学姐帮忙做的。不过因为我们的案例都会再回传到实验室，所以就是会帮忙归纳说，其实这阵子农民比较一直以来都会遇到的问题是什么，所以我们就做成一个模型，让农民直接来，他就可以直接看到。因为其实照片是很平面的，然后它可能又会有就是一些失真，所以我们直接做模型，农民可以直接看到。好啊，你来看一下吼，你看有个迄人哋讲的菜头啦，然后菜刀啊，还有个辣椒味，有个辣椒味其实冇个问题啊，看其他个当个青种人哋平时我看得到有黑斑的这一种啊，其实有破片吗？其实我们有一年啊，就是专门在做辣椒的病虫害跟栽培的问题。然后那时候我们就发现农民好像会觉得田里的辣椒，就是那种辣椒荚如果烂掉，他们都会觉得是炭疽病。然后去喷药就觉得效果好像也没那么好。后来我们就是因为我们都会有诊疗团，它其实是就一整天，然后我们就是排定几个农民，然后跟学校的老师或者是改良场所的研究员到田里去看。然后我们就有一次，我们就直接跟农民说，你既然觉得你田里有炭疽病，那你把你田里你觉得是炭疽病的辣椒拔上来给我们。然后结果后来发现，它拔上来之后，其实都是日烧，就是因为太阳温度太高，然后去烫到那个辣椒。对，所以其实田里的东西它都会生病，但是因为它不同的原因，它会有呈现不同的病症。但是因为它们最终归咎都是在辣椒烂掉，所以农民可能会觉得说这是病害。所以我们就想说，那这样真的有很多病害，其实农民他会混淆，甚至会因为这样而用错药剂，或者说他觉得这个是病啊，但是其实你就不要理他，他也不会怎样。所以我们那时候就是因为这样，我们就做一个辣椒的模型，就是比较常见到，大家当然就是炭疽病，就是田里会有不同的辣椒的病害，或者是它其实是一些生理的状况，可能烫伤啊，或者说它其实是转色的问题，我们就会收集这些病害之后，做成一个就是算是一个宣导的单张。它如果有我们给他的那些单张，就标明了图片跟病害，然后跟如何防治，它就会比较有依循，不会说他遇到什么问题都想喷药，就是他可以省下这个药钱。但这样可以省个成本啊吼，真实来讲，还可以帮大家讲。是都冇按呢，啥按都有嘅农产品。对，真是有啲人讲农产品某个品种会改到一定会啥药嘅，其实唔係，有可能係正常嘅，有可能係內地波嘅東西，錯冇？還好有人哋植物醫生同人哋把關。不過植物醫生像頭有講嘛，植物醫生可能係學植物嘅，有可能係學昆蟲嘅，有可能講植物醫生會讀到講這個唔係。问题没这个本身好的东西，然后还要自己去进修的嘛？我觉得蛮需要的，就是因为从学生时期过来，他其实都会懂某一部分的东西，但是你到田里发现其实问题百种，所以有时候我们就会去像有些改良场所，它会有一些上课的一些讲习会，我们就会很积极去参加这个，然后也可以了解说，最近是不是有一些什么新的病虫害栽培问题？对，像有一次就是我记得我们那一年也是在看辣椒。然后农民每次都拿那个叶子来说，为什么它的叶子都揪揪的？对，就是那个新芽正常它会很顺利的展开，但是它都整个对揪揪的。对。然后我们那时候就是第一个，我们就是会怀疑它可能是虫害，可是有一些样本它其实并没有虫害，因为我们会放在显微镜下看它有没有躲虫，因为它虫都蛮小的啦。我们通常都会带那个放大镜，然后如果再小的虫就要用显微镜去看。可是发现有一部分的样本它其实并没有这些问题。然后我们那时候就非常困惑啊，我们就是邀请了就是有关辣椒栽培的研究员一起跟我们到田里去看。我觉得这其实也是算是一个进修跟学习，因为研究员他到田里之后，他是做栽培的嘛，那他在看这块田的观点，可能就会跟我们看病虫害的人不一样。对，所以我们就可以从这个途中去学到这些栽培的观点。然后像那个时候老师就是觉得，他看起来应该是有缺什么元素。
然后我们那时候就讲好啊，那我们就自己出资财，跟农民借1-2行的辣椒自己来喷喷看。然后那时候喷完之后，我们会跟农民说，就是你要怎么看你的东西有效呢？就是你手机先照一张原本你还没喷的，你就可以放在手机里，然后等到你喷了1-2次或3次之后，你就可以拿那个照片来对照，说，我到底有没有效？然后那时候我们就是用一些微量元素去喷，它是有回来的，但是它其实有些是效果没那么好，所以后来就是栽培老师以发生的时间跟那时候的温度来推算说，其实辣椒它也会有热障碍，就是它也很怕热。比如温热度都出来了，对，但像你温热度，你吃不了温热度，就会有点中暑，然后它就会很难再去长大。对，所以我们那时候就是也厘清了这个原因之后，因为农民会觉得那个是虫啊，所以他就会想要喷虫药，可他就会发现说，我喷了这么多次，它还是啾啾的在那边。对，如果它是虫的话，我们就会跟农民说，如果这个真的是虫害的话，其实你喷完药之后，辣椒它很会冒新芽。如果有种过辣椒的人都会知道，它后面再长出来的新芽就会非常的健康。可是就会发现说，有一部分辣椒不管你怎么喷药，它都还是那样啾啾的。我们就厘清说，这其实是一种辣椒热障碍的状况。我就跟农民说，你可能就是真的要选在比较凉爽的气候种，不然你如果真的是要抢比别人早收成的话，你就要选一些比较耐热的品种，不然就是可能要真的很注意这个植株的开根，就是要让它植物就是要长得很壮硕，像人一样，如果长得很壮的话，其实就会它的抵抗力就会很好，就不会因为说逆境的关系让它生长得很差。假使讲农民朋友还喺汤姆斯的方，就同佢讲，有個可能唔但將我強炸嘅搭棚嘅，我幫佢找人去，佢讓我上來好。阿林，你是不是以前有個工作堂空其實挑戰過多，然後過神奇啦。你自己有讀到講嗰種原來是不是以前有學嘢嘅東西，有買嘢嘅東西嘅時間嗎？有。我之前以為想說，我只要會看病蟲害，然後會給解方，這樣就好。可是我沒想到，就是有時候農民他也會來問你說肥料怎麼配，像是說，像現在很多農民很喜歡買菌，然後自己配一些像是可能是米糠啊或黃豆粉或者是什麼海草粉，他會想要自己養菌，然後養肥料。然後就會問我說，你覺得我這個有沒有養得很成功？然後就會打開那個蓋子，然後跟我說，人家跟我說這個如果聞起來很清香，就表示這個有成功。但其實我覺得，因為它都是發酵的東西啦，就是它那個味道我自己都會覺得蠻不好聞的。然後就會問我說，這個到底有沒有養成功啊？然後它的肥分如何？但因為這種東西你如果沒有真的自己去養的話，其實你會不知道它到底怎麼回事。所以我們有一段時間就是真的去買那些原料，然後跟買菌自己養看看是怎麼回事，然後就裝小瓶的提供給農民試試看。然後因為這些肥分它其實我們都還要再去找說這些原料大概都是什麼肥分，就可能黃豆粉可能是氮比較高啊，或者是棕櫚灰可能是鉀比較高，才可以幫農民去配這個。這我一開始真的是在這之前是都完全沒有接觸到的，所以我覺得以肥料這邊就是我沒想到我還要知道這麼細，對，真是哇！觀眾朋友，阿里面咧說啊，每個用心嘅，唔但像師傅醫生買嘅東西，佢也要買，連做皮料按用慢來做，佢也要好心嘅，真是冇簡單哦。唔過佢嘅工作內容底部還有那條神奇嘅故事呢？休息一下，試比賽，我哋繼續嚟同大家講哦。前面聽嘅阿林嘅分享啊，真是幫我感覺吼，師傅醫生嘅工作真是冇簡單。唔過我有啲問題想去問請教阿林呢，大家攏提講，我哋師傅農產品啊，佢哋破片同冇破片，有嘅時間分得出來，有時間分唔出來嘅時間，阿林佢哋喺處理，會唔會冇注意到收到人家送過來嘅樣本 sample 呢？阿林，你有發生過一種經驗冇？頭先有講到嘛，打開門看到這個喺做嘅行，全部係農民朋友送過來嘅農產品啊，吼。有時節破片嚴重嘅衝一種，我能看得出來啊！有時節咁冇嚴重嘅，結果農民朋友送過來，以為係關鍵時咩講我能我幫你分享一下我能這個農產品，你能有調查冇？會唔會收到人家送過來嘅 sample 啊？其實會發生，像有時候因為我們去
其实农民都蛮好客，然后也很乐于分享，所以有时候我们去田里帮他看了几个问题之后有解决，他后续就会送他种的东西来。然后有时候他东西送来之后，可能没有特别写，我们想说，这个看起来很正常啊，应该是送给我们吃的吧？像是一些水果，因为我们会觉得，水果如果有一点点瑕疵，我们觉得还好，我们就是把它削掉，我们就可以继续吃。然后就发现我们那时候拿来的样本，我们就这好像可以吃哦，我们就把它削掉，然后就农会的同事跟就是几个人就分食掉了。结果后来农民下午就打电话来说，你有收到我的样本吗？我说，有啊有啊，你送来那个其实蛮好吃的。他说不是啊，但是我上面有什么斑点，我想要你帮我确认是什么状况，然后就很不好意思，就只好再去农民的田里把那个样本再采一个新的回来。哇，还真是有发生过呢！经过一摆之后，你会不会同农民朋友讲，你能送过来的东西啊，可能当个会下一下，也係點啊嘅，本人可以看得出来。有，因为我们的工作其实有时候会常常去户外啦，就是可能会人不在办公室，所以我们就会请他，就是我们会在桌上放纸条，然后你有就稍微写一下你是谁，然后你是什么东西怎么了，然后就是贴在那个袋子上，不然我们会以为这是可以吃的。真是人家农民朋友向前啊，真是归等整归等一下，有时间哦，青年前会本他家是有时间哦，又会讲处理的问题是冇注意到按到，就汹涌包汹他送过来的。甚至有的它其实会分2袋啦，但是因为我们通常如果看到1袋有病虫的话，我们想说，是不是2袋都是？然后就会真的很认真的，就是去研究一下这个什么状况。然后，因为我们还要再跟农民回复嘛，就是农民说，其实你那个是发生什么问题哦？然后就他说没啦，那个另外一个是我要送给你们吃的，那其实没什么问题。真是，你唔头都有讲，不是会做去挪威嘛？那这位医生他有个一年的工作的流程。我们说的工作行程这些，他有个起码跟可以同大家讲冇，其实固定坐在办公室貼喺的時間，將會出去，也係講固定會排的時間出去撈案呢。基本上就是早上的話都會在室內啦，但因為農民有時候他沒有一個固定的時間會來，就我們沒有像特別排說幾點到幾點是什麼東西，就是農民如果拿樣本來，我們隨時就會跟着他出去看，但基本上就是早上應該都是應該10點前，如果農民會來，我們就會跟他出去，然後10點到12點這段時間我們就是去整理樣本跟打當天的案例記錄，因為每個案例來，我們都會有一些記錄他是誰啊，種什麼，然後幾分地遇到什麼樣的問題，然後我們照到的圖片都還要再建檔，這樣你之後才可以再回溯。然後接下來下午的話，就是說，因為下午其實天氣也很熱，所以我們就抓說，農民大概2點後才會出來，所以我們2點後之後再去做我們固定的監測，或者是說我們有跟農民合作的田，我們再去他田裡做看看當日要排什麼行程，然後接下來可能4、5點這個時候，我們就是一樣在消化當天的樣本，對，就是大概它的流程是這樣。那中間的話，農民他其實隨時來的話，他有遇到我們們可以馬上幫他解決。然後如果我們剛好出去的話，他就是留個紙條在桌上，我們回來之後再用電話回復給他。你發你唔能自家出去到挪威嘅時間，唔能會讀到講，像唔自家本身唔係菜地米農人嘛，來到米農已經有一段時間咧，你自己原本對米農嘅農產品可能講魔術師，來到鴉片之後才開始認識米農嘅農產品，知冇？你有讀到講，自家印象底杯給你一種印象反轉，講原來米農有這種東西，還講米農嘅這種東西原來按好食，還有這種經驗嗎？當然有，就是有一次有個農民啊，他種番石榴，然後他的番石榴就是有幾顆一直都長不好，他可能試過，可能在根頭的地方塗了什麼藥，但是其實他後續的狀況還是很不好，所以他就跟我們約說，我們去田裡看，然後我們那時候他就是跟我們說，葉子紅紅的，然後越來越衰弱，然後他把衰弱的鋸掉之後，可能隔一陣子又換別的分支出現狀況，然後我們那時候就想說這個一定是什麼東西，但是我們不會當場先講好，我們就是一樣到他田裡做觀察，因為有時候那個線索沒有那麼明確的話，我們沒辦法當場回復給農民，我們就到他田裡去當場挖他的土。然後就是土挖開之後，發現番石榴的根腫腫的，我們就說這其實就是番石榴的根瘤線蟲。
然后那时候因为我觉得他其实也灌过就所有番石榴可以用的线虫药了，但是你会发现它的效果还是很差，所以我们就跟他建议了另外一个方法。之后可能隔几个月之后，我再去他田里看的时候，发现他那一颗新长出来的芽已经恢复正常了，就不是红色或是很小，它反而是很正常的番石榴的叶子，所以它就养好了。然后自从那次之后，他好像就跟定我们，就是田里有什么状况啊，或者说，他可能邻居朋友也有种什么东西也发生问题，然后也会把它介绍来给我们这边。然后因为有时候我去田里做事后追踪的时候，我其实不会约农民，因为已经知道这个农民的田，我就定位下来，然后之后就知道我自己可以去找他，就不用每次都要找农民。然后我有一次偷偷去，也不是偷偷去，就没有约，然后去的时候就发现，这佩林你怎么来了？然后就马上送了我2箱芭乐，然后超多的。然后因为我以前觉得芭乐没有很好吃，就以前小时候觉得就是干干的。可是因为这个农民他送我那2箱芭乐，我就觉得天哪，超好吃的。所以后来我就想到，我如果要吃芭乐，我都会找他买。对，我就其实有很多水果或作物，我是真的到了美浓之后，我才知道原来它可以这么好吃。对。阿玲能除了做本身测不医生的工作，好像回答农民的问题，给人的问题，出去巡视这些，能还会听说农会的啦，也係講其他的單位去演講，也係講去做上課去當教師，你嘅工作嗎？有，像因为植物医师这个行业是蛮新兴的，所以有时候就是有一些公家的一些算是团体。或者是其他农会，他们想要请我去解释说，到底植物医师在干嘛，然后他可以做些什么，就有这个机会。但这个受众就很多，因为有些可能就是一般民众，然后一个就是可能真的是给农民的，就会有这种的推广跟宣传这样。然后再就是说，像美浓大家都知道，每一年的大概11月那时候，会有那个白玉萝卜季好豆季，对，它其实是一个非常盛大的活动，就是说它会有。就是会有认股的状况，然后当天那2天还会有摆摊，然后那时候我们就会有一个植物医师的摊位，那我们就会带着我们的这个模型，然后去现场，然后去跟来访的民众做宣传，就是说，到底我们虽然民众他可能家里不是种一些农作物，但其实这些东西它可以应用在它的园艺作物，就甚至有农民。也有那种民众啊，他是第1天来知道我们这个之后，他隔天就带他的小盆栽来找我们。身上的看医生的啦。对，而且因为我们还会做一些就是一些简单的防治的方法，就是家里的器材就可以做了，他们就不用说我还要再去农药行买1罐500cc， 他可能其实也用不完，就会有一些家里可以自己运用的防治方法。如果不是真是要去买农药，因为俺们提供农药也没一般人可以买。毕竟家里还是因为比较靠近生活的环境，然后可能有宠物啊或小朋友，可能如果真的要去买农药的话，会觉得它那个环境会有一些影响。不说可能讲植物医生就亲像俺们的家庭医师共用吼，马个都不会能看，俺们家庭医师，除了小儿科，俺们妇产科啊，有可能神经科，马个内科、内外都爱呢吼。像有一次我有一个农民啊，他就跟我说，他种的小瓜一直都没结果，然后母花很少，然后我们那时候就也不知道是天真还是怎样，就跟我同事，然后去他的温室里面，我们2个人各选1行，然后再帮他摘那个母花来授粉。然后你就知道这个真的超累的，就是因为天气很热，然后你要授粉，然后那时候就是之后过了因为小瓜蛮快，在1个礼拜，就是你看到花可能1个礼拜之后就可以收了，或者更短。然后后来隔1个礼拜之后，他就说他的那个小瓜突然大收成，就是整个那个产量差很多。然后后来我们就跟他归纳说，可能是因为天气的关系影响到他母花授粉，然后再加上我们有帮他授那个粉，虽然只有2行啊，不过那个效果就蛮大的。对你来讲，其实不管係嘅都實施嘅時節嘅經驗也好，然後到美農入邊也好，都係都做一個植物醫生最重要嘅基礎嘅經驗嘛。你假使講有其他嘅朋友，人哋看到自己本嘅節目，佢想喺度做一個植物醫生，有乜嘅建議講？假使講我要投入一個工作，然後用埋去後續，用埋去走這個學習歷程，可以分享一下嘛？會建議可以選一個
自己有兴趣的作物，像是可能有人对葡萄啊或草莓有兴趣，然后他就可以很透彻的研究这个作物，它要怎么种，可能几尺一个啊，还是说有的会棚架怎么搭，然后一直到他说他用肥，他比较喜欢哪个元素，然后每个时期有不同的栽培方式，然后一直到说他在这段栽培过程中会遇到什么样的状况，是会容易缺养分吗？或是因为天气冷、天气热而有什么表征？然后对这个有研究的话，其实在后面你要把这些运用在其他作物上，其实是蛮通用的。像我记得有一个老师就跟我说，其实你如果懂芭乐的话，你基本上很多果树都差不多会懂了。然后那个老师就是很认真，就是他跟我们说，如果去跟农民辅导芭乐的话，你要会懂得吃芭乐，就是这个芭乐好不好吃啊？那这个好吃的原因就取决在你前面用了什么肥料，或者是你在包果的时候是包第几颗，然后它留的叶片多少。就我觉得这其实是我真的到美农之后我才知道。没想到有这么多美感，就是你不单只是说我撒肥料之后我会有收成，你连它呈现出来的那个果实的状况是如何，会取决到你后面该怎么调整。对，就正是讲，我们农民朋友的问题，有时间唔系面红表面上我能看到的，有时间我们还可以深入，个有的问题，才可以发现到问题的根本在哪里。再加上讲，我们自己去学习，不断的学习啦，才可以好好的处理一个问题。没错。哇，观众朋友，今日阿玲的分享係咪鬼精彩呢？日本大家讲，假使讲自己对一個赤腹醫生有興趣，對一個工作有興趣的話，自己也可以對身邊我哋認識的赤腹也係農產品開始來研究哦。某一天有一日也可以做一個赤腹醫生哦。今日再一次感謝阿玲帶來精彩故事同分享，多謝。謝謝主持人，謝謝各位觀眾。